我老公睡觉一直打呼，需要看医生吗？很多人都会打呼的，如果是低频规律的打呼，但是睡得又香又甜，其实是没有关系的，这是一种正常的现象。但是有一些人睡觉打呼是呼大、呼小声、呼快、呼慢，甚至你会觉得他好像哽住、噎住了一阵子，然后又继续打呼。当这种人起床的时候，常常觉得特别劳累，这样子就需要专业的睡眠医学科门诊进一步诊断，不然还是会有后续的健康的问题。我是吕品，健康的事欢迎找我来上。